莫达，对不起啊！别傻了，我就是个当二当家的。莫达，我希望你记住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你是我最好的兄弟。干嘛这么看着我？你病。 莫达，没有谁是永远一成不变的。现在你必须要做选择，是跟着我还是跟着义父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不行啊！如果你的立场动摇，对我和义父来说都是一种威胁。你会对我下手吗？我很希望不会。 你打算怎么面对卓儿？小天，你就不能和义父重归于好吗？你记得我小的时候，义父让我养的那只狼吗？当那只狼露出爪牙想攻击我的时候。 你是知道结局的，只有打死。卓儿，寨子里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为什么他们都用这种眼光看着我？真出事儿了？是向天还是我爹？说呀！ 走吧。哦，哭，哦，不哭了啊。回来了。向天呀，从山下捡的这个孩子，长得真秀气，可惜呀，是个姑娘。姑娘怎么了？男娃长大了。 能上阵杀敌，这姑娘能干什么呀？向天呐，这买卖不划算。姑娘，你不喜欢，我喜欢。哎呦，你瞧瞧，又不是你的孩子，弄得跟块宝似的。老大，来来来，今天啊，我弄了几个菜，来，咱们坐下。嗯，你们呢，多尝尝这鱼，这鱼啊，可难钓了。 是我把窝片放在浅滩上，好不容易才弄上来的。哎，你尝尝，义父亲自钓的，我叫多吃两口啊。尝尝这鱼头，啊，这鱼头啊可是精华。精华应该留给义父。哎，不给义父面子是吧？嗯啊，那向天就不客气了。嗯，来来来，嗯，雷儿子，咱就和向天这样一直耗着。目前来讲，只能这样，撕破了脸，对谁都没好处。 要论牌面，咱们绝对占优啊。虽说在寨子里，大家势均力敌，可咱们背后有齐大圣的支持啊。可是齐大圣好像还在生气，前两天还嚷嚷着让我们还他之前他送来的军备。看来我是低估了向天，他炸火车的时候就想到了今天。他就是想断了咱们和齐大圣这条后路。水要热一点，小孩子不能着凉的。哦，向天，热。最近。 寨子里没什么事儿吧？没有啊。你和我爹亲热的有些过分。有吗？哦，水好了，来。哎呦，哼！好了，好。还有一瓶氨酸呢。来来来。哎呀，宝宝来。哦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啊。 好，哎，真乖，是个平安符，还有父母的名字，给我，干嘛？给我，给我呀！
天心情可真好。姐姐，你觉不觉得他不在，这个家都清静多了？那才能清静几天呀？不是说今天他要回来吗？是吗？嗯，一抬眼不就看见了？他上辈子是不是死在知府的冤魂？这辈子来报仇来了。听说悠悠丢了。是吗？哎呀，我这胸口啊也没那么堵得慌。你先休息吧，我回头再来看你。石瑞，你放心吧，我现在还在派人找，除了京城，这附近的地方我也派人去了。你这奔波了几日，身上还有伤，你先休息两天吧。我的身体没事，再说我心里着急，根本就睡不着觉。芷夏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现在马上就去找，我不管用什么方法，一定会把孩子给你找回来的，我向你保证。少爷，少爷好。少爷，您回来了。嗯。府里派出去的人有消息了吗？还没有。啊，对了，钱管事已经把进城商会和刘老板都约好了。约的什么时候？好像是明天上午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啊，那您先早点休息吧。还有精神对付明天的事儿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夏天，哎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把孩子还给我！你把孩子还给我！你去哪儿？夏天，你要干什么？夏天，你冷静点！你把孩子还给我！夏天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杀了他，之下不会原谅你，我也不会原谅你的。这。